MC 在真实渲染下会变成什么样？看看这个烟雾是不是非常真实？看到这篝火，仿佛我已经被呛到了，马上就要开始咳嗽。除了烟雾，这个光也非常接近现实。来到外面看看，烟雾会直冲上天，不过被方块挡住的时候，走近点看，这烟雾却像点点的蜘蛛网。还是看看远方的 TNT 吧。TNT 在爆炸时候扬起的粉尘和碎石子也非常有趣，而且用打火石打出了火，也有烟雾粉尘效果。不过你这个烟是不是太大了点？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？放火烧山，牢底坐穿。玩家还用上了 TNT， 粉尘冲了自己一脸，连老天都看不下去了，下起了雨来。玩家打开了设置，调整了烟雾的效果，结果烟雾变成了红色的。这是什么奇怪的烟雾？从远处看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森林里有空投呢。玩家不满意，又换了一种效果，这回的烟雾变成了彩色的。这是什么东西烧出来才会有彩色的烟的？虽然彩色的还怪好看的，不过还原的话还是原版最合适。那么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渲染过的 MC 吗？